怎么办？我现在心慌都快崩溃了。
在家都不敢玩了，早知道就把钱还给主人了。怎么这么喧哗？我在这个家怎么待下去呀？我是把它花掉呢，还是还给主人呢？我决定了。我要找到它的主人还给他。丢钱的人多伤心呀，我一定要找到它。妈妈，这是你丢的吗？不是啊。那这是谁的呀？我在沙发底下捡到的。啊，我记得刚刚淘淘说要买一个什么什么东西来着，一直在沙发上玩呢。真的？淘淘不要跟我说话，我现在没有心情。哦，怎么啦？有什么事吗？我准备买玩具的钱不见了。啊，难道你要买玩具的钱是100块钱吗？啊？你怎么知道？哒！哇，太好了！你在哪里捡到的？在沙发底下捡到的。我还以为丢了，伤心了半天。所以你为什么不放兜里又用手拿着呀？因为我想着一会儿就花了嘛。那你去买吧，注意安全。珍珍，干嘛？因为是你帮我找到的钱，所以我们一起买玩具玩吧。真的？走吧。好。哇，果然把钱还给淘淘，心里舒服多了。虽然没有买到我想要的娃娃，但是淘淘还是又给我买了一个小兔子耳朵。